多年前，我还未接任长留掌门，常跟几个朋友在世间游历。无垢，他是连城城主，为人寡言少语。 东华是我的师兄，他法力高强，嫉恶如仇。子勋早年曾是七杀派弟子，最喜欢调香炼药。谭凡是梵净山弟子，最擅长分身和官威的法术。他为人不拘小节，重情重义，平生最爱喝酒。 我们五人义结金兰，在世间惩恶扬善，世人都尊称我们为五上仙。